所以悲欢离合得失穷通有没有呢？没有啊，转眼成空啊，那是讲报经了啊，这个是世间人看的，觉悟的人看的悲欢离合得失成通根本就不存在呀！啊，当体皆空，了不可得吗？哪有这个东西在啊？啊，只要你还有悲欢离合、得失穷通，你还迷在这个境界里头，才会起这个现象啊！你真正觉悟了，哪里会有这种念头呢？所以我劝初学同修啊，一定先要把《了凡四训》去念300遍啊！希望你真正能够肯定，一饮一啄莫非前定。你还想什么？什么都不要想了。他心呢，自自然然就定下来了。啊，命运确实是有。但是命运可以改变啊，我们必须要知道，每一天从早到晚起的这个念头，有善念有恶念，那就在你命运里头，起善念就加一点，起恶念就减一点啊，天天呢都有加减乘除啊。啊，但是你那个加减乘除的幅度不大，就是你一个善念，那个善不是大善，小善；你起个恶念，也是小恶，也不是大恶。啊，所以天天加减乘除啊，距离你那个标准呢，都差不多，啊，幅度都不大，所以你这个命啊，就被人算得很准。如果加减乘除幅度大了呢，就算不准了嘛。你有大善大恶啊。那个加减乘除就大了，就算不准了啊！所以是，只要那个幅度不大了，这个命相是很准确的啊，能够看得准的。命从哪里来的？前生造作的业因呐，这一生受的是果报啊，业因果报的。相许相啊，业因变成果报，果报又变成业因，永远在那里循环不息，就搞这么个把戏啊。这个现象不是梦幻泡影是什么呢？真正觉悟的人看清楚了，看明白了啊！所以悲欢离合得失穷通有没有呢？没有啊！啊，转眼成空啊，那是讲报经了啊！这个是世间人看的，觉悟的人看的悲欢离合得失成通根本就不存在呀！啊，当体皆空，了不可得吗？哪有这个东西在啊？啊，只要你还有悲欢离合得失穷通，你还迷在这个境界里头，才会起这个现象啊！你真正觉悟了，哪里会有这种念头呢？啊，真正觉悟的人，心是清净的。心是平等的，啊，那个心里充满了真实的智慧呀。没有觉悟的人啊，心里面充满的是妄想、分别、执着、烦恼啊。啊，迷跟觉的受用显著不同的地方在此地。啊，
觉悟的人心清净，觉悟的人显露出来叫大慈大悲也。这个大慈大悲要用现在的话来说，就是爱护一切众生，关怀一切众生，他那个爱护关怀是平等的，不是说这个人跟我有什么关系我特别爱护他，那个人跟我过不去我就远离他，没有，没有，决定是平等的。平等就是正确的，这正知正见呢，不平等呢就迷了，就错误的。为什么要这样说呢？因为十法界一真庄严是自性变现出来的相分，同一个自性呢，所以平等是正确的。这个正确是平等跟自性完全相应，不平等呢就跟自性相违背了，全是自性变现的，离开自性那确确实实无有一法可得。那么这是前面讲觉悟的境界，真正知道了无所得，不止转眼成空，说转眼成空是随俗地说，一般世俗人能体会能理解，将当体皆空一般人不容易理解，当体皆空，是随真谛而说的，这个转眼成空是随俗谛而说的。那么后面这是讲不觉之人，不觉是不了解这个道理啊，不知道事实真相啊，他还是迷恋尘世。尘是五欲六尘。在佛法里面把它归纳，归纳为财色名食睡，心里头放不下了。迷是以此为实，这叫迷了。念呢，在这个里面起了贪嗔痴慢了。顺自己心意的就起贪爱，不顺自己心意就起嗔恚。这就造业了，六根所对的境界，六尘，六尘是色身香味触法，这个六尘包括世间跟出世间，都离不开这个境界相嘛，在这个里面计较分别。计较是计，是说是嫉妒分别，这个嫉就是心里的起心动念，就是嫉的意思，交是比较，起心动念呢在境界里头比较，分别执着不舍，这个不舍就是坚固的执着，哪里晓得他的计较分别执着不舍是一场空，就跟在梦中完全一样，
人在做梦的时候不知道自己在做梦啊，梦里头还干这个事情，你说这个愚痴啊！醒的时候好像是你干这个事情还有可原，做梦的时候也干这个，那也分别计较，那也坚固执着。那梦的时间短呢，在醒起来的时候想一想那是什么味道呢？可是有几个人梦醒之后啊，他会去想一想，梦醒之后果然就想一想啊，那个人觉悟了啊，这一想啊，梦中境界全是假的啊，我刚才大错特错了啊，梦到一只老虎要吃我，吓了一身冷汗，你是个冤枉不冤枉？小的是做梦，哎呀，我也舍身喂虎嘛，跟佛一样嘛啊，他就不肯舍身喂虎，他要到处乱跑去躲避，吓得一身冷汗，醒来一场梦啊，在这后悔呀，没有抱身体喂老虎了。这个就是说明啊，嫉妒分别啊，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啊。